晚上好。又在车上，一在车上你们就知道啊，就知道我来哪儿了，知不知道我在哪儿？进来，家人们，我们先点点赞啊。进来，家人们，我们先一起点点赞。我们先把赞赞点到10万啊，家人们。10点了才过来，9点，现在9点。吃了饭，开车上来就这个点了。稍微晚了一点，点50万，谁说的？点50万，谁说的？点50万，没点到就一直点啊，那远不远？还是挺远的，家人们，还是挺远的。10000点赞了，家人们，我们先把赞赞点到10万啊！我们先把赞赞点到10万。说1、2、3，双倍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数1、2、3，是不是就有双倍点赞？有没有？你们觉得有没有？有的扣个1，我看看。有的扣个1，我看看。那我数321了啊，家人们，我数321了啊。来，准备，家人们，我数3个数啊，我们大家一起点啊，我们大家一起点，有500个人的话，就能够有双倍点赞了啊，准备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哇哦，真的有哎，家人们，真的有哎！谢谢家人们，谢谢家人们，双倍点赞中啊，家人们。咦，又没了。累到了，谢谢家人们啊，辛苦辛苦辛苦。我现在在杰哥的家门口这里，我准备去找他。我想着直播那些啊什么的，也让家人们看看杰哥，手都点酸了。诶，我好像看到杰哥在我直播间。杰哥在不在我直播间？你们有没有看到杰哥在不在我直播间？手都点麻了。他在的话，我问杰哥，你在我直播间不？出去找他吗？去敲门吗？我看他们家好像关着灯的，我看他们家好像关着灯的。打电话，今天就带了一个手机，家人们。
杰哥，你在直播间的话，连个麦呢？看一下他睡，是不是小孩他们都睡觉了？睡觉了的话就不去了。我看他们家家人们，我看他们家灯关着的，去敲门的话应该不太好吧？要去敲门吗？要去敲门吗？我看灯关着的。要去啊！应该是睡觉了，家人们哈。如果睡觉了的话，我就不进去了吧。睡觉了，我怕打扰他们休息了。因为每次过来，我看都是灯都是开着的，但是今天没开灯。要去啊！不去了，不去了，别人睡觉。要去的扣个一，觉得去敲门的扣个一，打扰休息不去了的就扣个二呢，家人们。都扣一啊，都觉得去敲个门啊。会不会打扰他们休息啊？还有人说叔叔家结婚吃酒去了。来都来了，怎么不去嘛？主要是打扰的话，就也没事儿啊，就都扣一。杰哥有没有在直播间啊，家人们？他们小孩子想我，哦，我也给他们带了点东西上来。我看现在多少点赞了，家人们。20万点赞了，家人们，我们一起把赞赞点到50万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把赞赞点到50万，辛苦一下大家，直播间3000位家人，我们一起把赞赞点到50万。点到50万，我们一起去敲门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今天白天有点事情，就没上来。好，那我数321啊，家人们，22万了，还差28万。我数321，家人们一起把赞赞点到50万，好不好？50万，我们一起去敲门，好吧？三、二、一，一起点啊，家人们，我们一起点，我们一起点，我们一起点点赞。双倍点赞中啊，家人们！双倍点赞中，我们一起点啊，很快就到50万啊，30万了，30万了，哇，马上40万了，1分钟之内能点到吗？1分钟之内能不能点到？
辛苦大家啊，辛苦大家啊，马上40万了，家人们，马上40万了。到50万，我们就一起去啊，我们一起去找杰哥。安杰在直播间，谁说的？谁说的？杰哥在直播间。哇，42万了，家人们，还差8万，还差8万就到50万了。还差最后5万了，还差最后5万了。刚谁手都点疼了？刚谁说杰哥在直播间的？杰哥在直播间吗？家人们，你们有看到杰哥在直播间吗？双倍点赞中啊，家人们，双倍点赞中。直播在，都说在啊。杰哥说要连麦吗？我看看啊，哎，还真在，还真在哎，家人们，我们先连一下杰哥好不好？我们问问他在不在家里面，睡觉了没有，好不好？好，嗯。哇，谢谢美梦姐姐啊！破费了，破费了，美梦姐姐。杰哥，喂，你在家里面吗？我没在家，你上去了？对，我在你家门口。哎呀，那我没在家呢。你去哪儿了？叔叔家吗？我没在叔叔家。啊？那这么晚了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在医院呢。你在医院？嗯。你在医院干嘛？你怎么了吗？不舒服啊？不是我不舒服，唉。怎么啦？怎么啦，杰哥？谁？你怎么一个人上？